女孩叫丁玲。哦。为啥？伶俐。灵气的灵。啊，灵气的，好可爱。男孩叫。男孩叫金星的。金星的，这不是跟你的哪个星啊？三字经的星。啊，为啥？因为跟我就名字好写。不想要儿子，因为儿子不省心。那我给他起个难听点的名字，宋大礼。女儿就起好听点了，宋星月。哪个星月？星星的星，月亮的月啊。为什么？因为就希望以后有人会摘星星和摘月亮。哎，没事，反正要是我有个小男孩的话，就是反正他前面几年还小嘛，他也不知道他自己叫什么，叫个陈就行。哦，陈雨林，我只是单纯觉得这个名字挺好听的，我只觉得。不，女生叫陈雨林，男生就叫陈天林。啊，雨林的天。一个夏天，一个冬天。那这俩生出来不打架吗？那男的是姐姐，男的都是。是哥哥还是弟弟呢？你自己设定。男的当哥哥嘛。嗯。女的当姐姐不好教育。很多个啊，这样。刘光平。刘强。为什么叫刘强？因为强壮。妹妹叫什么名字呢？刘全。刘全。哪个全？权力的权。算了，快点。刘佳。哪个佳字啊？哦，刘文。刘诗。不行。刘诗雨。男的名字叫 DC， 女的叫 X。男孩的话叫黑。女孩呢 ？Sorry。我在这。我就去，肯定要娶个死对头的，因为他们那边肯定有。看看 Jerry 吗？人家怎么能是老鼠呢？就他们的Jerry。我给他们起英文名，我自己的英文名叫。你什么？你叫什么？你英文名叫什么？不好吧？那就不说。要给他们数一下英文名吗？妹妹叫 Nice。哥哥叫 Good。